大阅兵早已牵动了军迷的神经，回将的雄姿飒爽，士卒们军容矫健，极具仪式感的检阅伴随着嘹亮的口号，势必让每个人热血沸腾。经历过20世纪两次全球战争的洗礼，阅兵之于人类，从军队的行为变成了现代国家最重要的观点。也许你还在猜测哪些有国领导人会登上天安门城楼，又或者你仍在期盼着东风41、东风 LED 等大杀器的惊艳亮相。在谜底揭晓前的最后时刻，让我们打破时空的界限，以军武之角度来盘点一下那些人类历史上最具戏剧化的经典阅兵瞬间。阅兵自然都要展示真枪实弹，但唯有这一次子弹全部上膛。1941年，纳粹大军兵临莫斯科城下，身为世界级的领袖人物斯大林总书记面不改色，召集起惊慌失措的苏联同志们：“纳粹离我们还有多远？就在村口了。接下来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从莫斯科迁都？召唤神龙复活列宁同志？扎西特勒小人？”不如先阅个兵吧。7月7日早上8点，红场阅兵开始。正在画莫斯科新地图的元首暴露，迅速集结轰炸机编队前往。而村口站岗的朱可夫同志接到的唯一命令，就是一定要确保大林书记和阅兵的安全。26架轰炸机坠落在莫斯科城外，红场阅兵顺利地进行着。这大约是史上仅有的一次武器都装弹的阅兵了。许多部队在阅兵后就直接开赴了前线。值得一提的是，西伯利亚远征军也出现在了红场阅兵中。这是原本用于访谈日本东线进攻的部队，因为伟大的中国人民坚决的抗战，拖住了日军脚步，因而从容地跑来守着面见领袖并支援西部战士。俄罗斯虽大，我们却无处可退，因为身后就是莫斯科。毛熊们在领袖的感召下士气爆棚。从这之后，英勇无比的莫斯科保卫战开始，苏德的交战状态发生了大逆转。辽阔草原策马奔腾，向来是影视剧中表现自由浪漫之经典桥段。而当身骑白马的首长出现在队列前时，阅兵这样铁血硬汉的场面就平添了一份诗意。1945年，苏联红军的旗帜插上了柏林的城头，斯大林总书记龙颜大悦，红场阅兵重启。因为战事结束，阅兵也要恢复毛熊民族的光荣传统，即阅兵首长要骑白马完成阅兵式，这让不善骑行的大林同志颇为头痛。于是连夜训练马术，但是。于是乎，大帅朱可夫身骑白马走三关，全盘接受了大林同志给自己大号的戏台。之后的一年里，朱大帅先后3次出现在阅兵式中。为了表现得更威风一些，他私下还反复练习了若干回。然而，威风是威风，可惜没过多久，大帅就被发配到奥德萨吹风了。Yeah.
我真是服了哥利亚了。时空转换到上世纪50年代，冷战时代悄然降临。美苏之间不仅要拼实力，更要拼心机。每一次红场演舞台秀肌肉的阅兵，美帝都悄悄派去大量侦查人员观摩记录。当时的苏俄书记赫鲁晓夫同志对美帝的这一伎俩早已掌握，他决定投其所好。于是，在1954年5月1日的红场阅兵，一个庞然大物现身于莫斯科上空。米亚4战略轰炸机是苏联设计师米亚西舍夫的杰作，对比之下，身旁的一众米格袖珍如玩具。在红场阅兵持续的2个小时里，不计其数的米亚4遮蔽了天空。美帝给这个怪兽命名为野牛。返回五角大楼的情报称，苏联至少已拥有500架该型飞机。这消息让刚上任的艾森豪威尔总统几乎吓尿。这个巨型轰炸机可以携带5吨核弹，完成10000公里的飞行，但巨型飞机巨大的耗油量使得米亚4并不能称作真正意义上的战略轰炸机。以轰炸美国本土为例，其载重无法同时装配足够的核弹与油量，也就是说，即便飞到美国投完核弹，也没有足够返航的油量，只能迫降墨西哥了。如此鸡肋的设计使得米亚4从未大规模量产，苏联空军装备的数量也从未超过20架，但之所以让美帝吓出一身冷汗，因为鸡贼的赫书记让仅有的几架轰炸机来循环往复地飞过红场上空。本着演演更健康的精神，苏联人把演技发挥得越来越淋漓尽致。1965年的5月9日，新上任的博洛日涅夫书记站在了列宁墓的中央。这次阅兵式上，除了新型坦克 T62 的处子秀，最让美帝情报员们关心的就是传说中的萨姆5导弹了。其前身萨姆2曾成功斩落美帝头盔旁 U2 侦察机，如今升级后的性能将直接影响之后冷战的兵器推演布局。苏联克格勃有着不亚于美帝 CIA 的谍战智慧，当全场焦点都凝聚在开赴红场的萨姆5导弹时，没有观众知晓这是用一款废弃的弹身配上萨姆2的前半截组合好的假萨姆5。在场的美帝老咖们掐指一算，这个体型搭配这个长度，再乘以这个加上那个，这个射程少说400公里嘞。于是乎，一款伪弹机型美国军界千层浪，搭配着阅兵式最后压轴出场的导弹王，号称天成的核武洲际弹道导弹，它可以落在美国的任意城市或地点。苏联远程战略核防空网的说法有鼻子有眼的诞生了，然而直到苏联解体，美国才接触到真实情报。萨姆5的有效射程从没超过150公里，也从没有出现过搭载核弹头的型号。1968年的苏联劳动节阅兵上，新款 T62 坦克驶过红场，引发世界瞩目。这型坦克装备革命性的115毫米滑膛炮，使用的尾翼稳定脱壳穿甲弹，在1000米范围内可穿透300毫米钢板。T62 还装备有红外探照灯和夜视仪，可以适应夜间作战，算得上当时最先进的坦克了。然而，这一切并没有什么卵用。1年后的3月15日，珍宝岛战争爆发，苏军派出 T62 开赴战场，但这一战不仅未能占到便宜，还被机智果敢的我兔俘获了一台 T62。4年5月1日，从1923年起就诞生的劳动节阅兵取消了。勃列日涅夫书记担心再秀肌肉会刺激到我种花家，居然就此改变了苏联的传统，此后再未恢复5月1日的阅兵式了。如今对抗已成过去，即将到来的阅兵式上，毛熊硬汉普京将现身参加。
很多看官或许略有迷茫，本季军武看下来似乎所有的经典场面都发生在红场，难道别国就没有了吗？非也非也，作为战斗种族，俄罗斯人搞过的阅兵数量乃世界之最，发生经典场面的概率自然大大提高。然而中国、印度、朝鲜、日本等等国家的阅兵场上也有过许多令人回味的瞬间，下周咱们再接着盘点吧。